不是嘛，他又在买嘛，不是嘛，逛而已，逛而已，每次看你们来日本那边爽那边买，又不对又拿不到，搞什么东西啊，想要是不是啊，想嘎哥抽啦好不好，整天店吗，整天店吗，订阅炸嘎六个频道底下留言50样，看你要什么日本带回来的伴手礼，50样抽起来。哎呀，回来了，洋洋洒洒不得了，这么多了，扛了几个行李箱回来？三个行李箱，没有开玩笑啊。刚刚我们在开玩笑嘛，全部都带回来了。每次看我们在那边日本爽，在那边日本买，这就买回来送大家，好不好？来，50样啊。第一介绍，来，第一个来，铃音这个茶不特别啊，因为最近啊，它在跟什么鬼灭联名啊，铃音跟鬼灭联名是五冠啊，之前就有介绍过，还一定要吃的一定要必买啦，无限虾饼啊，绝对是少货的啦，来啊，编号二、编号三啊，一个大包的，两个小包的，我们是发现这个小包装的，对啊，很方便，小虾跟这个大虾，来编号二跟编号三，想要买无限虾饼，来编号四。家人一生推的这个动物饼干，巧克力口味，不要，你去日本买啊，那个巧克力有的是全部的巧克力，不要，你要做一半一半的，后面就涂一半巧克力的，这个好吃，比较不会那么甜。这个三包啦，编号四，来动物巧克力饼干，这个三包啦，编号嘎哥一生推的啦，它做成这个洋芋片的球，盐味口味，这台湾绝对买不到啊，好吧，哈鲁比出的，来一次三包。再来就是一些迪士尼联名啊，你够会啊，大家能讲起的变沐浴球不？家里有没有小朋友的沐浴球来了啦？编号六，来一次三颗好不好？编号七，小熊维尼的一组啊，总共都有四种，不一定会抽到哪一个。有点像你抽扭蛋的。一次给你三颗好不好？再来公主系列，三颗。公主系列一次也是三颗，好，编号八，编号八。编号九来，三眼怪是干嘛？是三了，来沐浴球爱好者抽起来。再来，这都是我们在这个百元上面 Surrey 啊搜刮到的好东西，绝对是迪士尼正版联名的好东西。来，过来这购物袋，迪士尼乐园里面几个走进不了八婆啦，很大哦，真的是很大哦。编号十、十一大的，好，玩具总会很大的。编号十二、十三来小的，小的一点，那你装应该整个。它小的厚一点点。过来，有没有这个米奇米妮的爱好者？14、15来。编号14、15，你要出去野餐啦，还是出去买个东西啦？赞啦。编号16、17，野餐垫。野餐垫。刚刚好，小朋友很可爱。编号16，黄色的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编号17，这个米奇的，米奇头，米奇头的。编号18来，迪士尼商店买的三眼怪水壶，它是蓝色，它是蓝色的哦，熊系列哦，水壶哦，编号18来只有一个，就这么一个编号18。拿过来，喜欢三眼怪的皮出来，编号19啦，来啦，你想不要啦，好不好？一双大的，一双小朋友啦，19，你想不要啦？在21也是三元怪的这个杯子，很可爱，塑胶杯，小朋友喝刚刚好，就塑胶有龟破的。来，编号20，绿色款。编号21，白色款，非常的可爱。编号22，赶快拿三元怪的筷子组。筷子，还有一个附一个筷盒，小朋友带去学校，大人也可以用。对，这是大人也是可以用的。我现在装可爱就能用这个了。来，这个漱口皮袋，漱袋啦。便当袋也可以，这算蛮大的，卫生棉有点嫌大，有点太大。玩具总动员的编号23，编号24，没有看过这么小的四十斤吧？我们超爱买，因为它很小包。对，刚好你出门就一天出门，不想带那么大，我刚好小小一个，一个有三个。编号24跟编号25，来小的四十斤。编号26也是玩具总动员的洗衣袋，超可爱。洗衣袋。少货了吧？有，绝对啊！一单回了网上玩具总动员，来玩具总动员洗衣袋，来编号26，编号27，来一样玩具总动员呢，是不是有熊抱哥是他的市场啊？熊抱哥洗衣袋啊，然后再加一个熊抱哥小朋友的袜子，闻起来就草莓味。我跟你讲，你衣服洗完都草莓味。好，编号27，编号27。编号28来，维尼小熊组合啦，冷水瓶哦，然后再加洗衣袋啦。哦，两个。然后再送你一个这个什么？这是什么？
塑袋子，塑胶袋子，一般那种提袋，可是它做什么维尼小熊的外形，舍不得用啊。哎呦，这里是蛮大的哦。过来编号29，来，唐老爷袜子啊，不卡电话啊，看我做这个细胶软件，所以这样，不会轻易就翻掉。编号29要来，唐老爷卡电话。冷缩，编号30，编号31，接下来的食物袋，食物保鲜袋，超可爱。你这唐老爷阿哥是米奇耶，来啦，一个保鲜袋，搁加你一点哦，小朋友的学习碗呐，直接送啦。编号31啦，编号32，蜡笔小新也有呢，蜡笔小新的狮子精灵款会不啦，正版的。可爱，对吧？编号32，来绿色哎。33。编号33，跟他的同学啊，妮妮啊，封建啊，阿呆啦，过来。编号34啦，两个啦，一个收纳袋啦，而且很夹链袋。夹链袋刚刚好，安尼啦，两个一组。编号33啦，编号35，冷水杯。36，冷水杯一样。来，阿唔当做一堆小诶哦，别讲诶，为什么没有保温呢？这冷水杯哦。再来37袜子，来。奇奇弟弟也都尬起来，这大眼怪小朋友的刚刚好两个37 38，怪兽电力公司毛怪哦，刚好母子还是父子，刚好一人一个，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，能相模呀。过来，编号39开始，公主系列来了。编号39来了，公主系列了，水壶啦，公主啦，小朋友刚刚好啦，外出去啊，公门去偷两个拄啊好啦，小美人鱼哦。那个白雪公主，那个形象，唔知发生就是公主啦。编号39 40，水壶。编号41来啦，这个小朋友的碗啊，一样是学习碗，就不用打翻的。一个白色公主，一个粉红色公主，安尼啦，啊，过来啦。编号42啦，小便当盒，公主的。啊，个先个价值降低。哦。哦，安尼多野餐多啊好。编号42，编号42，哎，编号43。来啦，我给塞啦！编号43来，刚刚讲到的小的这个狮子精，这出去绝对小朋友会插手的，对，好不好？这个三个，然后再配一个长袜，小的小朋友的长袜，编号43，编号43，再来编号44嘛是公主啦，两箱不要小朋友的啦，今天是小美人鱼，而且一下，来阿拉丁啦。阿拉丁那个公主的叫啥我们？那个啥？小嘴嘴那个啥？来啊，那个阿拉丁公主嘛，两箱，对不？两箱。编号45，哎，海绵宝宝的周边商品也有来，两颗不求，我个尬一级的狮子精，这舍得用吗？不要是用完，或者想要塞新的进去，这舍不得用完了。哦，编号45海绵宝宝来。46，对不？男生的，我男生的朋友啊，大朋友、小朋友啊，闪电麦昆啊，闪电麦昆就叫啥的？什么总动员？汽车总动员怎样？卡死了，卡死了！哎啦，卡死了！来啦，两个碗呐，好不好？编号46来两个碗，两个都是学习碗，一个有把手的，一个没有把手的。编号47来小水壶，这我们家有买。小壶啊，有啊，买超多的。对，17。编号48来，编号48来，他最近出了这个颜色很不错。橘色，然后黄色配色的哈，这个家族，这个米奇米妮家族哎，来啦，这是什么？有点像护照套那种东西，让你装一些本子，小本子，像一些文件啊，准是小朋友，我跟你讲嘛，小朋友带起来的，也带几个贴纸啦，有诶无诶啦，好不好？一些拉链的呢，啊你归去啊。而且你大朋友要带上面都会带啊，出外旅行什么小的东西，如果你看到机票啦、护照啦，好不好？发票、现金啊，那看看呢。一个这啦，我加一个这啦，松纳盒啦，编号48啦，一次两个，这都刚好，刚好。可爱，我跟你说，你们去那个社旅啊，就是要去收刮这个东西，超可爱。用安尼正版，安尼，安一组好无？编号48，一组。最后两个，越讲越少，台面上要清空啊，肯定 table。来啦，编号49，米奇耶，来，刚刚没有介绍到这些。把是米奇的食物保鲜夹链袋，保鲜夹的都加你一个洗衣袋啦，都加你洗衣袋。哎，我们真的教大家怎么买东西啊！对啊，好，出去一定要收刮这个的。赶快编号50来啦，吸管杯啦，这样进来 dating 啊，不要 dating 了呀。三款3种颜色哦，让你的小朋友可以换啊，不当买东西消耗品。对，因为它其实摔掉就很容易破，它是塑胶，对，所以要一直换，要一直换。那摔掉直接卡住杠啊，好不好？黄色哎，粉红色，还有蓝色，蓝色是唐老鸭，蓝色唐老图案哦。编号50，一次3杯啦，来啦。
全部啦，洋洋洒洒啦。喜欢什么？底下留言嘛，没有问题。编号一到编号五，你就自己选。好，然后订阅蔡阳啊，六个频道，给他订阅起来，就说叉叉 baby， 给他订阅起来，嘎哥五十三订阅起来。今年你给他冲个百万，我们拿第四面百万奖牌。哇！对，嘎哥去日本不会自己爽吗？你们待会跟大家分享的吧。好不好？你就看嘎哥影片，然后跟着嘎哥脚步去玩之外，你有想要什么直接留言，我抽给你。好，快点快点，嘎哥跟我身边，哎、欸，你要买什么听啊？对吧？你去买买背包的对吧？啊，去买啊，哎，那礼拜你去买 LV， 唔爱穿那抽奖的。我唔买 LV， 对吧？你唔买 LV， 你那个大姐姐买皮鞋还大包。你没有啊？你没有。你还是刷你妈的卡，还是刷？就是卡。啊，你背包拿出来抽啊！抽没有什么问题。背包拿出来抽。下一支好不好？我们抽潮牌。哇抽哇！想要什么？下面许愿呢？订阅蔡阳哥六个频道，底下留言。你想要什么？那我编号几就给他留言留起来，可以多留几个，没有问题。没问题。好，就多许愿，然后多留几个。影片那个喜欢的，想要什么？底下许愿。